新年啊，Andy 要去美国请爸爸了哟。耶！我终于可以看到爸爸了。妈，为什么爸爸要带他来住我们家？其实等你啦，很娘老太。妈，他这次又要去哪里？佢講叫我去 Kansas， 講要伊鼻太神嚟啦，一定要去。It was never natural taking pictures with my father because I only had 3 opportunities to practice. I wish I had more chances, but I never expected this.为什么要把爸爸放在这里？那个是你下家人的风俗啊！你阿爸讲哦，一定会按你做啦。那么是有该用不到不？那他为什么没有先跟我说？人家强加烟在蜜蜂阿哥，前往西方极乐世界，很简单摆啊。哎，拜拜。拜拜啊！阿爸，我信基督教，不拿香的。阿哥，好生嘞，头拿到我面目。拜拜。太远了。你凤宫的风水啊，我哋朝向东南，安尼就做得庇佑子孙啊，子孝孙贤，家庭兴旺。迄天个新秀水管搞事啊，来入土，啊再过来做在上紧啊，安尼一来，王家迄个心安，啊二来呢，用人菜市嘅人啊，也会有福啊。安尼亲好，安尼亲好啊，叫做这样意思啦吼。大家做按属实的咩，因为无感情的，样个这样咧，大家咩硬攀的。故说，俺二凤哥个啊，个后事啊，天作我哋攀到风风光光，闹闹热热咯，一场面啊，天作都未睇过人潮，人哋讲希望啊，系啊系啊系啊！吓，叔公， Aren't they supposed to be sad？ 阿莫，那做前奏了，应该，啊，你屋里，好，什么哦？太哥啊，我们迄有讲过咧啊，你奉吉祥要用基督教嘅方式啊，你另外喊请法师来喏。佢祖仔嘅当然要请法师嘅呀。好啦好啦，要道长转来台湾，先去困一下。上司案要来判啊，一切我要处理啦。阿爸，这是我爸爸的医院，应该我们来主导。还有，你为什么要把爸爸放在纳鲁塔？那个东西不能带进家里呀，这样会破坏风水的。可是这里不是爸爸的家吗？就是因为家啊，当做我们的坏风水啊。阿爸，这是爸爸的遗嘱，他信耶稣，成为基督徒，请你尊重他的遗愿。
到底是信耶稣还是信基督？还有了，像你啦，你连你爸爸你都不拿香去拜他，那你敢有准冲击？拿不拿香跟这有什么关系啊？没拿香，这太不好啊！哎，好了好了。早知道当初听我的就好，在美国把丧礼办一办。你看现在搞成这样。也为喺伢爸爸嘅屋企啊。不過你話講，你係老爺貴勁嘅。那当初爸为什么要去美国，留下我们在这？伢爸爸就係想去本安利過好年啦咩？那我们真的有过得比较好吗？ Look, Shimi, let's just concentrate on Papas for now and get it over with. All right, fine. When it's over, we'll go back to America. Okay? 英鳳啊，我睇你隻眼條高興下。好啦好啦，抵啦抵啦。明白嘅咯，俾人見唔會得意啊。你放心，我们一定会全力把追思典礼办好的，一切都交给我们。那这样最快可以什么时候举行？你父亲的追思礼拜这个礼拜天就可以举行。我们虽然只有3天的时间，但是我们很多教友都会全力帮忙的。會按教哦。如果可以，越快越好。你放心，我们一定会全力的协助的。阿肥叔，阿肥叔，慢人啊！来啦，做诶，有，哎，哟，阿肥叔，做咩咩？哎呀，你係本樣哦，下個禮拜我結婚嚟啦。啊，你哦，來中意來中意，哎呦，很正哦。當然啦唔。會啦唔會啦，我喜歡唱啦。阿肥叔，來，你。哎呦，很客氣。好，阿肥叔，點樣嚟啊？好啦，人呢封數，係啊，啊，佢門口冇碟子嘅咯，乜你啲人不卡做仔？有啦，係啊，你都幾下底話，左邊嘅張同美國轉啦，難來唔出啦，係啊，做點啊？就打電話過來就好嘅嘛。係死哦。攞個雪碧茶。冇啦，嚇，來啦。係要聽俾我送啦。哦，客氣乜嘅咯？雪碧茶張轉啦。有啦，嗌要唱八十來啦，哦。好，谢谢交给我们，我先告辞了。而係乜？來日做嘛？啊，一個係龍牧師啦。是，对。法師嗌都唱好啊咩？喊請牧師來做乜嘅呢？你們剛才有沒有看到？就是因為我們沒有請法師做法事，所以大家才不知道我們家在辦喪事。Uncle，喪禮又不是幫別人看的。如果沒這樣做的話，大家以為我這個做大哥的沒有錢幫自己的弟弟辦喪事，傳出去嘅話，減少啦。阿爸，
我们又没做错事，干嘛怕丢脸？甲嘿啦，也都过几日咧，事物扑扑啊转美国去嘅，一亲戚朋友乜嘢唔算啊？丧事安样嘅处理哈？一切还没做啦。没关系，没关系，你们要坚持你们认为对的事情。上帝与我们同在，主会保佑你们的。谢谢，先走。谢谢啦。二鳳啊，佢也都講乜嘅一下唔信基督教嘅，講乜嘅唔是請法師啊來相見做債嘅，也咁嘅真呢？阿哥啊，行起師道啊，我照人也頭嘅禮俗來行，爭錯我，二鳳安尼好無？冇留阿哥客氣哦，不管花幾多錢啊，阿哥一天我同盼到好些好些啦，哦。哎呀，你真聰明，放心啦。阿哥啊，一天唔可以搬到親戚朋友嘅面前，冇面子啦，嗬。老咪，要不然你做了哈，要一天哈。還好啦，酒樓休息盼盼的呀，應該的咩？我想哈，你要一辛苦啦，該糧食你去美國請個衣服哈，啊，那等於後面的好高呢。其實哦，不卡嘅人做得窮下，安尼就以後了呀。衣服係留喺隻死女窮下冇？冇啦。聽嗌哦，做到離題啦，我走唔去休假吼，啊，當拿姜嘅生意呢。等你嘅個生意好啦，生命留佢窮下，你較有盼啊。做嚟就好啦，然後成落嚟去啦。小明啊，你要去美國請爸爸了哦，好冇？好。入鏡啦，唔到你。Who is he? It's a she. She's one of the gods. And how many gods you have? I don't know, a lot. And what is this? That's Papa's tablet. Don't touch it! Okay. I was just curious. You know, I wish I could stay here to understand all this cool stuff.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I'm serious. I know Mom won't stay, so I can stay with her. What are you planning on doing here for a living? Well, I can do many things here, like teach English. It's not as easy as you think. You can be successful in America, so I can be successful here. Do you know how hard it took for me to get to that position? Besides, Mom will stay with me. Shimi. Hey, Shimi, what's wrong? Look, leave me alone. Come on, man. Hey, look. Wait, stop. What? Man, look. I know you have tons of pressure on you, but I'm trying to help. Well, you can't. And you have no clue as to what I have to face since you become my brother. No, you're wrong. Because I fully understand what you and Mom have done for me. No, you don't. anh Nhi Phụng à, nó转来哟，也冇个呀，大较法咧，安尼怎会吃盐啊？还有啊，也人啊，也受过日本去服侍啊，还有啊，也查呀，阿哥啊，托亲太太的啦，安尼死起来呀，怎会歹头呢？ 还有啊，也有金宝的、拍链、美金，唔做生意的人，安尼出去啊，怎唔会本人看无啊？书记的也有啦，哦，种下手本哦。阿爸，阿爸，阿爸。 爸，你在干嘛？哦，要手本呀，爸爸呀。我爸爸不需要这些啊。慢人讲的咯，俺安尼做啊，全喺味道去啦。你安尼都给向各位怎么吃盐啊？阿爸，这些都是迷信。慢人讲的咯。阿爸，你到底想干嘛？你看哪啦？因为啊，他在后面烧纸啊，房子、车子啊。哦，哎呦，太哥啊，你们是发很多钱咩？也唔系应该做的啦。二房啊，阿哥家手本的东西你有中意吗？你爸爸说啊，他喜欢啦。爸爸说话 Come on, don't be stupid. 阿爸，这不过是几率，怎么能相信啊？不信的话，你来试啊。我才不要。唔敢好，心皮啦。二房啊，阿爸，你不要这么固执好不好？爸爸以前在外面的时候，你都不关心他，现在才给他烧这些，有什么用啊？二房啊，阿哥一天要请法师来同兄弟做债，好冇？哎呦，有弯了。那爸爸说什么？他说不要。二房啊，你听到答应哦。你看吧，爸爸真的说不要。今天我们会在两侧设置鲜花，然后我们的灵位会摆置在这里。哎，谢谢，大致上是如此。好，那其他细节呢，我待会再来跟各位说明一下。阿爸，你怎么来了？啊，太哥，冇啦冇啦，给伢子路过咩，顺下落来看看啦。詹伯，欢迎欢迎，也顺便来给我们指导一下。不用，我马上就要回去了。哎，
也都无限啊，无限。阿姨，这是明天会用的册子。不过，你看一下，你觉得怎么样？你们舞台就这样啊？来看的。Uncle 他们还在布置，他们都很喜欢我们。仪式9点开始，那其他的弟兄姊妹们大概8点半都会到齐。等一下，跟牙露台住哪一类阿伯听听，哪有什么弟兄姐妹？牧师的意思是讲高飞地都给高油啦。对，詹伯，我们都是天父的子民，大家都是弟兄姊妹。我是无同穷样哦。明天的追思礼拜呢，一开始会安排诗班献诗，然后我会带着大家来追思，接着就是由家属来诵词，最后我们会向遗像来行礼。至于行礼的部分呢，我们是用鲜花不用香，这一点可能要麻烦跟亲戚沟通一下。妈的，个脸上就看唔得了。阿爸，拿鲜花也很有诚意啊。哎呦，其他人要的。还有一件事情，在教堂里呢是不可以祭拜牌位的，因为我们不可以向其他神像膜拜，所以明天的仪式也不会摆设。等一下，你们搞什么啊？他是我弟弟呢，又不是什么其他的神像。那人死掉了，没有牌位，给你头去到转奶脑，他的魂要去奶脑。詹先生，这是我们的教规，我们一定要遵守。爸信基督教，他可以进天堂的，他在那边会过好日子的，你不用担心。唔莫到我引诱爱啦，偏爱唔识。还好我今天有来啦。阿爸，明天就要办追思礼拜了，你到底想怎么样？俺每半日就后生俺的乱命，吃看呐。你那么喜欢去找法师，那你就自己去办一场啊，我们各办各的。Uncle。谢谢大家来参加我爸爸的追思礼拜。我爸爸是一个勇敢的人，一个人出去工作，辛苦赚钱，尽管他生病了，也会让我们知道，让我们操心。他很爱我们，但我们却没办法在他最虚弱的时候陪伴他。啊，什么啦？唔做乜嘅来嘅？唔按你乱咩啦？廿把死嘅呀，仲唔敢面眼目哦？詹先生，我们正在帮你弟弟举行追思礼拜。唔家就看啦，叫到老衣服嘅双尾判到案嘅。排比也无人相信，无人做财，安尼敢做人咯？做啦，太哥，唔好安尼啦。今明日啊，不管样的呀，我一天来了，你帮个上司啊，拍得砰砰咣咣啦。
爸，你要干嘛？你要搞清楚呢。我请法师来，是希望你爸爸下半辈子可以过得更好。你阿妈个耶稣基督，干油暗卡。你阿爸做位米都叫做阿东啦，早去信耶稣的啦。你干嘛该？我出太面目呢，美国都在有乜嘅好？唔爭出去幾多年天天，就老人家的我傳統風俗，從不唔記得槍槍。你以為我想回來啊？要不是我媽堅持，我才懶得回來。你有沒有搞懂啊？這個喪禮是幫我爸辦的，不是幫你辦的。唔用佢講乜嘅，冇睇冇死哦。阿爸，你放手，這是我爸。你再不要輸了，也喺我露台啦。阿爸，我一直尊重你是長輩了，你不要逼我。你喺老嘅東東牙爸嘅爸，你見邊個撐牙啦？不然你相信我爸。東西我俾我，東西我俾我，係啊！别难过，其实这样子也好。现在爸可以安心去他想去的地方。I still remember the day we took flight from Taiwan to America. So many years have passed since then, and we've been through a lot. I'll keep all the good memories of you close to my heart. You've always tried hard for the family, although you didn't show it. And we know in our hearts that you tried. And tried very hard, right? Take care. Thanks, man. 行你啦，夹，服務唔到位啦，夾哦。奶弟。好啦，身體要顧好哈。好，你也一樣。好。